面的这个小湾河，上次在这里咱们下大雨把自己冻成了狗，今天应该不会下雨了，咱们可以好好钓一天了。这里垫一下。就这样吧，可以。这里几乎没什么小鱼，所以我们把它9米配一个星饵来打点窝子。星饵的话可能味道更大一点，更好招鱼。把它穿起来，打一个小团就 OK 了，一点点水，只要能够钻紧就可以了。因为9米它很难打得那么远了，现在7.2米的竿的话钓得更远。又没有打窝勺，所以就手抛窝把它钻紧一团，一小团。哎，在那个树的前面点点。哎，可以，虽然散成2团了，但是影响不大。刚刚用7.2米的话，水深已经快到5米了。所以这个饵料咱们一定要把它开得足够的黏，不管是拉饵还是搓饵。其实拉饵的话，你如果把它打得很饱满、很紧实的话呢，它也可以钓的水深比较深。单开这个星饵就 OK 了，因为它比那个香饵的话粘度要高一点啊，更适合钓深水。上次我们用的一个6.3米，感觉下面是一个斜坡，所以咱们今天特意选了一把7.2米，看能不能钓到这个斜坡下面的那个平台。主线是1.0，子线0.6，配了一个6号绣。这个地方的水深是真的有蛮深了，已经估计有5米深的样子了。有了，应该是一个鲤鱼。哇，漂亮！漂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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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顶住顶住，线太细了，有了，出水让我看一眼，跑了也行，让我看一眼再跑，啊，像鲫鱼啊，哎呀，冬天难得见到这个把线拉响的鱼啊！你跑可以让我看一眼。哇，鲤鱼，漂亮！好肥的鲤鱼，你看吧，圆的，圆滚滚的。小心一点。哎，哇！啊，鲫鱼啊！哦，这是个鲫鱼，真的是个鲫鱼，3斤多有吗？啊，4斤呢？来看看，哎，这是一个工程鲫是吧？陈塘的工程鲫，但是它有胡子啊！啊？这个老了，一样都有胡子，绝对有3斤多。3斤大，这个。好，这是个鲫鱼，尾巴都已经开始变红了啊！我们把鱼护下来，来，啊！我是说没那么红啊，是吧？刚刚那个下面好多小动作，一顶一顶的，可能是钩大了，鱼吃不进去。但是鱼肯定也不会太大，所以我换一个3号绣，到底看看下面是什么鱼。3号绣应该吃得进去了，就像小螃皮也可以钓到了。好多小的这个顶口，然后我们漂要往上面推一点，因为这个时候钩换小了以后，它的条目应该是要变高了许多。
我们把漂推上面一点，这样的话，确保我们能够钓到底。推上去大概4目的样子。我们看看换了3号秀以后，这下面小鱼到底长什么样？拉一点点下去。啊，就这样子，稍微1、2下，因为水比较深，到底下什么都没有了。再有动作就是可以打到鱼了啊！有了，这是个什么家伙？嗯，不怎么动啊，还没看见鱼，水太深了。钓了个娃哈哈，咱们这边管这种小花鲢叫娃哈哈。我说怎么那么多小动作呢？啊，这下好了，以我这个家伙的话，那钓别的鱼就不好钓了。看一下，哎呦！这小花鲢在冬天还咬钩啊！啊，毛到了啊，应该是有一窝花鲢进窝了，看，走吧，等你到20斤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过来钓你。哎呀，好多小动作，现在估计是一窝连用了，咱们去收了吧。今天这个渔获是喜忧参半的，喜的是我钓了个大鲫鱼，忧的是我只钓了个大鲫鱼。你说这个渔获爆棚啊，咱们一条鱼就把盆给爆了。来，鱼之大，一盆装不下。